咳嗽不用甘草片，记好一个土方法：止咳又化痰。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这条视频你都要认真看，这可是别人花钱都买不来的土方法。今天您能刷到，真不知道是做了多少善事才有的缘分。不管您要不要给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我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出来。如果你的咳嗽反反复复，老不好，又分不清是哪种咳嗽，你可以试试一颗大蒜拍碎，一片生姜切丝，一块红糖，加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煮10分钟，放温后服下去。每天1碗，坚持服3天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不管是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还是流感后的干咳，都可以用它试试。你都学会了吗？